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元神 5.2 到 5.8 新四星安排，六位新角色将上线，只有一位剑魔被隐藏。元神 5.2 到 5.3 卡池四位新角色定位曝光，第二期混池角色安排来了，钟离被雪藏，新五星火斧登场，仆人喝汤。元神，这下好了，明朝真不如元神。火神茜特拉利登场时间曝光，钟离延期。原神原始统计 5.1 版命定将焚的红光可取的原始统计同人展示，原神九月微博同人绘画展示 5.1 版本马上就要开启了，限定五星角色基本都已安排完毕，这一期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有关四星角色的安排。首先来说下还未确定是星级的两位角色，第一位则是欧洛伦，在纳塔 5.1 版本前瞻中终于有近距离的镜头了，瞳孔设计为一同色，还是很有特点的。作为雷系守卫城南，如果被安排成四星角色还是有点可惜的，目前推测欧洛伦会在 5.2 版本中亮相，具体安排还要看官方信息。各位旅行者觉得欧洛伦是四星还是五星呢？第二位还未确定星级的角色为茜特拉利，有关他的星级问题讨论度还是很高的，有玩家表示这位角色的建模有点像四星，再加上官方也未确定星级，所以我们粉毛奶奶还是有概率成为四星角色的。第三位角色塔利亚，最早出现在罗莎莉亚例会的文本中，在剧情部分里也提到过这位来自蒙德的吸血鬼少年，而根据之前舅舅的发布的信息，该角色的例会均已经确定下来，如果没有被删除的话，推测会在纳塔版本上线。和塔利亚同一期确定稿件的还有一位哥特少女以及一位木乃伊女孩，哥特少女应该是枫丹地区的角色，木乃伊女孩就不用多说了，自然归属须弥沙漠，这就要看剧情方面如何圆回来了。根据每年海灯节会有一位心理月四星入池来看，在 5.3 版本也就是海灯节活动中，官方应该还会增加一位新四星，不仅可以通过卡池抽取，还可以通过每年的活动自选获得。新一年的离月角色会以怎样的形象放出，还是值得玩家期待的。以上有关纳塔新四星的消息均为推测，角色建模如何，是否上线，还是要以官方消息为准。各位比较期待哪位新四星角色登场？众所周知，原神纳塔 5.1 卡池的新五星角色希诺宁即将登场，同时小草神纳西达、胡桃、千之莹来了复刻，各位旅行者们是不是也都等不及了呢？而说起后续卡池新角色火神马威卡、恰斯卡、茜特拉利等相关消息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要说的就是后续 5.2 到 5.3 卡池角色登场的相关消息了。根据网传的最新消息来看， 5.2 到 5.3 卡池将会迎来真相版本，其中 5.2 卡池是两位新角色登场，分别是五星的恰斯卡和四星欧洛伦， 5.3 卡池则是五星火神马威卡和五星茜特拉利的登场。复刻角色的话， 5.2 卡池据说是流浪者、温迪、仆人这三位，5.3 卡池复刻角色未知。而在后续的 5.3 版本中，除了火神马威卡和女兵法的登场外，作为海灯节版本，据说还会有第二期离月混池的开放，混池的角色大概率是克勤、七七、甘雨、公子、萧、白竹这几位。每年的海灯节也有新角色的皮肤，就是这次不知道会给到哪个角色了。反观长期未复刻的钟离，若是 5.2 卡池还不复刻， 5.3 又是火神登场，那么钟离 5.4 及后续卡池登场的概率还是比较大的，这波雪藏属实有点离谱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有关于 5.2 到 5.3 卡池四位新角色的定位，就目前的相关消息来看，恰斯卡是风系染色 C， 欧洛伦是雷系弓箭辅助，火神马威卡具备挂火能力，提升火系反应伤害，大概率是个前台增伤反应 C， 女兵法茜特拉利后台冰盾，定位大莱伊拉，类似于火系辅助角色，仆人和火神也都是可以搭配。不过还是那句话，毕竟是网传的消息，版本跨度大，保不保真就不知道了。各位旅行者们还需理性观看哈。回顾 4.8 版本，尼禄事件引发了一系列讨论，当时玩家对男主尼禄的剧情设定存在质疑，主要集中在元素链影响及角色互动上。实际上男主因元素共鸣过强产生幻觉导致晕倒，而非单纯被摔晕。同时旅行者与尼禄的互动被部分玩家过度解读，实际上尼禄的态度相当温柔。此外明朝游戏中也发生了类似事件，男主角龙傲天被放在地上，引发了玩家热议，有玩家调侃这是因为未出特定角色导致的，也有人对游戏建模和剧情提出质疑，认为剧情中 AI 与人的爱情设定缺乏铺垫，显得突兀。关于 5.2 卡池复刻角色的安排，目前流传最广的说法是温迪、仆人、流浪者将复刻，但这安排尚未得到确认，仍存在变动可能。因此长期未登场的钟离、申鹤、莱欧斯利等角色可能需等到 5.3 级后续卡池才会亮相，钟离的延期令人意外。此外 5.3 版本及海灯节期间，除了火神马威卡、茜特拉利的登场外，还将开启第二期离月混池。每年海灯节都会推出新皮肤，且近两年都是离月角色的皮肤，包括克勤、凝光、甘雨、申鹤、行秋。
如果今年继续推出璃月角色皮肤，消寒相邻的可能性较大。那么旅行者们更期待哪位角色的新皮肤呢？各位旅行者大家好，大五一版本命定江粉的红光很快就要上线啦，那我们一起来看看在 5.1 版本中可以获得多少原石吧。特别强调，本次原石盘点是以版本更新后开始计算，统计周期为2024年10月9日到2024年11月19日。具体获得的数量以实际获取为准。一、版本活动一：彩糖与蔷薇的幻色送9602，公主享会原石4203追想恋情猎趣篇原石4204，玄术蜜虫之宝原石4205百货奇货原石3802，限时奖励一：魔神任务第五章第三幕、第五章第四幕520，部落祭文回声之子希诺宁603，世界任务在望与应许之间原石140，万火之欧千言爱谷巨石山。永流的中航探索度达到 80%， 原石3003，星辰兑换纠缠自由五，相遇自由五，按一个月计四，每日委托原石2520，60原石每日，按42天计算五，且是伸手活动原石806，伸进螺旋和幻想增进巨石原石24007，版本更新补偿加问题修复补偿原石6008，珍珠记醒大月卡免费部分相遇自由五，游戏内永久新增第五章、第三幕、第五章。第四幕魔神任务原石120，纠缠之源二新增希诺宁传说任务原石60付费获取一空月祝福奖励，原石37809090原石每日，按42天计算二，购买两张空月祝福原石6003，珍珠进行原石680，纠缠之源四游戏外获取一米游色1000道原石82新角色分享 A 处活动原石43其他 A 处活动原石122，社媒渠道签到原石1603 5.2前瞻特别节目原石300，总计一不含寄行和月卡原石10060，纠缠资源7，相遇资源10月69抽二，包含月卡原石15120，纠缠资源11，相遇资源10月105抽。